傻缺。有这种词吗？情报部门传递这种没了。我这条腿中了一枪，我这条腿也中了一枪。傻缺，傻缺。不要公报私仇。杨迪，我作证没有两遍。公报私仇。前天我洗澡挨了一枪，不是洗澡的时候挨了一枪，我忘了是什么了。然后再一个傻缺。完了。我那中间的词儿点没记全记啥。小宋传递过这信息，感觉就是让朋友给误伤了。我这条腿中你枪，我这条腿中你枪，傻缺。